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杜涛亲子小游戏。今天我们的小猪佩奇和乔治呢，见到了他的好朋友，他们是谁呀？是米妮、米奇、唐老鸭、戴斯，还有布鲁托。今天呢，佩奇和乔治要为这几位朋友介绍一位新的朋友，他们是谁呢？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哇哦，他们的新朋友呢是爱探险的朵拉。看，朵拉多可爱呀，是不是背着个小书包？朵拉呢是一个小探险家。朵拉说：嗨，佩奇、乔治，这几位就是你要给我介绍的新朋友吗？佩奇说：是呀，是呀，朵拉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呢，他叫米妮。朵拉打招呼说：米妮你好。米妮说：嗨，朵拉你好，这个呢是米奇。哦，米奇你好，朵拉你好，后边这个呢是唐老鸭。哦，唐老鸭你好。唐老鸭说：朵拉你好。好，那这位漂亮的女士呢，这位呢是唐老鸭的妹妹戴斯。哦，戴斯你好，你真漂亮。戴斯说：哦，谢谢朵拉，很高兴见到你。那佩奇说：哦，最后面那个呢，他是布鲁托，是我们的好朋友。哦，布鲁托你好，朵拉你好。他们呢都打过招呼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朵拉呢和大家呢要玩一款新游戏，是什么新游戏呢？是愤怒的小鸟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看，朵拉一共为我们带来了几只小鸟呢？这是一只绿色的小鸟，它的眉毛呢，看黑黑的，尖尖的嘴巴，黄色的嘴巴，是不是？看，小羽毛，小尾巴。好，这是一个小鸟。好，看看。咦，这是第二个小鸟。第二个小鸟呢，看它好酷啊，戴着一个黑色的墨镜，尖尖的嘴巴，它呢还披着披风呢，看多像一个披风超人呀。这是第二只小鸟。好，那一共就这两只小鸟吗？当然不是啦。好，这个呢是第三只小鸟。第三只小鸟更酷了，看它这个大墨镜真是太帅了。这是一只红色的小鸟。好，这是第三只。哇，这是第四只。第四只呢，它是一只黑色的小鸟。这个小鸟呢，它可是会下蛋的哟。黑色的小鸟，看挺有意思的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看看还有没有。哦，这是第五只小鸟。看，第五只小鸟，它的两个翅膀呢，好像闪电呢。哦，还会发出动静呢。好，这是第五只小鸟。哦，这儿呢还有一只小鸟，这是第六只小鸟。这六只小鸟呢，好像一个方方的小盒子，是不是？而且，哦，它也会叫。它的叫声呢，就是从这个地方发出来的。好，一共是六只小鸟。我们看这些小鸟会不会叫？哦，也会叫。这个呢？哦，原来这六只小鸟它们都会叫呀，真是挺棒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怎么玩这款游戏呢？我们呢，今天要做的是搭建一个很漂亮、很坚固的城堡，然后呢，保护佩奇和乔治。而我们的愤怒的小鸟呢，负责呢就是
发射当子弹，把佩奇和乔治的房子给打破。这样呢，如果佩奇和乔治被打倒在地，那么就是愤怒的小鸟赢了。如果佩奇和乔治完好无损的在那儿，那么就是佩奇和乔治赢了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呢一起来玩这款小游戏。好，这是我们搭建城堡的小材料。好，那我们呢，现在呢就开始搭建一个城堡吧。我们搭建城堡的主要目的呢是保护佩奇和乔治。好，这一次呢，我们呢先来和佩奇一起玩，看看我们到底能不能把佩奇打倒在地呢？好，那这个呢，我们需要借助一个工具玩，是什么工具呢？是弹弓。相信小朋友都已经玩过、见过弹弓，对不对？这样，发射。发射好，今天呢，哪只小鸟先上呢？好，这只红色的小鸟先上。好，我们一起开始，看看能不能把佩奇打倒在地呢？这个样子，好，哇哦，厉害厉害！米奇他们说，哇哦，真是好有意思哟。真是好有趣哦！我们可不可以一起玩呀？佩奇说：“当然可以了，当然可以了。”那好，那这次呢，我们就让谁来呢？就让我们的布鲁托来，行不行？我们这次呢是保护布鲁托。好，这个呢很有挑战性了，因为布鲁托的体积呢比较大。好，我们看一看。布鲁托在这儿，看看我们是如何保护布鲁托的。好看，今天呢我们这样好，那接下来呢就由我们的新朋友朵拉发射愤怒的小鸟，看看能不能把布鲁托给打倒。好，我们朵拉呢选择了这只蓝色的小鸟。好，我们发射。
射，哇哦，真是太帅了！而且我们的朵拉真是好有力气啊，看都把戴斯和米奇都给打倒在地了。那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。好，我们的戴斯、米奇，赶快站起来。哦，布鲁托，谢谢你。布鲁托说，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是让谁来开始呢？接下来我们就让朵拉一起来，怎么样？好，看看我们如何帮助朵拉。这次呢，我们为朵拉盖的这个小房子是不是很威武、很高大呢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，这一次换作是谁来玩这个游戏呢？好，那就让我们的米妮一起吧。谁让我们的米妮是一个小公主呢？好，我们的米妮呢开始发射。米妮选择了哪只愤怒的小鸟呢？米妮选择了这只带翅膀的小鸟。米妮说，它带着翅膀一定会飞得很高很远，很有力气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头是红色的。对，头是红色的。而我们的米妮头上也有一个红色的蝴蝶结，对不对？蝴蝶结上有白色的小豆有白色小豆豆。好，我们呢现在要开始发射了。3、2、1，哇，真是太有意思了，是不是呀？好啦，小朋友，那我们这一期的杜涛亲子小游戏呢，就和大家呢玩到了这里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